打呼不等于睡得好哦，有可能呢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找上门。亚东医院提醒了，在睡着之后，如果反复的呼吸暂停、血氧下降，长期恐怕会增加高血压、心脏病还有中风的风险。帮助民众要找回正常的睡眠，透过了互动卫教展以及筛检，要邀请民众把鼾声背后的风险给找出来。根据统计，台湾患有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盛行率约为5%到10%，超过150万人。亚东医院指出，不少人以为打呼代表睡得熟，但如果伴随呼吸突然停住，白天嗜睡、精神不济，就要小心睡眠呼吸中止症上升。因为其实，在呼吸中止症来讲，它会刺激我们的交感神经，因为你的我们的血氧比较缺乏，低血氧的状况会刺激交感神经，它可能会把你稍微叫醒，然后你再换个气，然后又继续呼吸。但是这个不断的去刺激交感神经的情况之下，也会诱发我们的肾上腺素的分泌、血管的收缩、内皮细胞的改变。那整体来讲，我们的血压就会上升，那甚至会改变我们的这个内皮细胞的活性，增加心血管的风险，以及我们心脏衰竭的发生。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关键是反复缺氧，加上反复被唤醒，呼吸道狭窄或者阻塞会让血氧下降，身体为了救命会短暂醒来，整晚累积数十次到上百次，睡再久也像没有睡。长期下来，血压与心跳的波动变大，心血管负担跟着增加。那当然，我们有一个潜在的这个呼吸中止的状况，那常常症状不太明显。那简单的检视自己的一个睡眠健康来讲的话，比如说美国心脏科医学会建议7到9个小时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你上床睡觉还有起床时间，这个误差不要再超过1个小时以上哦。比如说今天晚上10点睡，第二天变半夜12点才睡觉，这大家都不是理想的一个睡眠的状况。那第三个就是说，早上起床的时候会建议要有一定的一个阳光的一个照射哦，大约半个小时。这对于整体的睡眠健康，其实绝对会有很大的帮忙。医师提醒，严重打鼾、白天常想睡、血压难控，甚至开车等红灯会打瞌睡，都该尽快的评估。治疗可以从控制体重、避免睡前饮酒做起，把呼吸问题处理好，很多人睡眠跟精神会一起回来。范阳福新义板桥采访报道。